我叫梅兰芳。甭管姓老，都是来看梅兰芳的。你的时代到了，京戏里处处都是规矩，可戏在我这儿，我不允许任何人挡你的道路。十三爷，孟小姐，梅大爷，那台上见。谁要是毁了他这份孤单，你敢？谁就毁了梅兰芳。知道，叫之芳吧。您有什么话，就痛痛快快地说，说就说。梅兰芳和孟小冬呢？原来是这句话。孟小冬再也不和梅兰芳见面了。再说一遍。而真的好戏。孟小冬，站住！放手。骗我！因为你离不开梅兰芳。谁是你弟妹？大家好。万华，谢谢。